脱掉你们两个的爱。爱呢是有心的，可是有消耗完，你变什么？没有爱，你们只剩这个爱。什么爱？这个不是爱，是瘦。瘦是什么意思呢？瘦了很多苦。哎，那好像很有道理耶。来，你受了很多苦，你们就会常常检讨自己，检讨自己是不是不够好，然后自卑，你们再回来精神内耗，那这个就是谈恋爱了。这个我们称是什么？叫有病。恋爱的本身，你应该做自己。你没有做自己。没有开心了，所以你就会常常精神内耗，常精神内耗，所以你会消磨掉你们两个的爱。爱呢是有心的，可是没有消耗完，你变什么？没有爱，你们只剩这个爱。什么爱？这个不是爱，是瘦。瘦是什么意思呢？瘦了很多苦。哎，那好像很有道理耶。来，你受了很多苦，你们就会常常。检讨自己是不是不够好，然后自卑，因为你自卑了，你觉得自己不够好，你就会一直我们再回来精神内耗，那这就不是谈恋爱了。这个我们称是什么？叫有病。